曾经说过他要回家种田，但他到现在唯一埋进土里的东西只有他的父亲。龙龙今年五月参与岩上脱口秀，引爆后续与老 K 霸凌争议，闹得整个脱口秀圈沸沸扬扬。之后还被鸡排妹爆料，整件事情的导火线全是因为龙龙记错了。时隔多日，龙龙终于出面道歉。龙龙坦言，我记错了，真的很瞎，因为侵犯隐私加上对方坚决不认错，导致我非常愤怒，没有再次确认实际演出内容用字，对于萨泰尔和老 K 感到非常抱歉。四字经言引爆脱口秀圈，网络风向瞬间变掉，不过惹出巨大风波的还有这段秒哭影片。我没有只针对老 K， 我觉得他们所有人的行径我都不认同，我都觉得这是不对的。露出微笑，撇头看一眼就秒落泪。龙龙六日发布澄清影片，声泪俱下，被鸡排妹怒呛是自导自演戏吗？龙龙的演技好大，我在现场快要吐。对此，龙龙则表示，对于这几天波及到的所有人事物，真心向各位致歉，对不起，我以后会更加注意。不过，因为当天只睡了一个小时，身心俱疲，加上高压情况，无法冷静表达，所以我也隔空喊话鸡排妹：如果你觉得我是在假哭到令你想吐的话，希望你最后给我的拥抱是真的。贴文一出，鸡排妹也马上在个人脸书上反击说：要道歉就诚恳道歉，为什么还要说谎？如果我当下没有去抱你，是不是又会讲我无情？最后也痛批龙龙想当公众人物，又不想承担自己言行举止造成的负面影响，那就请你回去你的舒适圈，不要再出来。延烧半个月的脱口秀战场，外界雾里看花，只希望随着当事人道歉，能画下这场风暴句点。 TVBS 新闻黄光伟、赵佩宇台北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